这是一部曾震惊世界的真实洞穴救援事件改编而成的电影。故事发生在2018年6月23日，泰国清莱府的野猪少年足球队在训练结束后决定去睡美人洞穴探险，顺便为一位队友庆祝生日。谁知转瞬间瓢泼大雨倾盆而下，而洞内的孩子们却毫无察觉，仍在前行。另一边，家长们聚在一起，正准备给孩子庆生，可是天色已晚，却不见孩子们归来。这时，一位父亲接到电话，得知孩子们可能去了睡美人洞穴，他们立刻出发到达洞口，却只发现孩子们的自行车。这时管理员告诉他们，由于雨季提前到来，现在洞穴已被洪水淹没，可孩子们似乎仍在洞穴里。很快这个事件被报告给泰国清莱府的府长，他立刻联系海豹突击队前往救援。海豹突击队在准备好一切后，迅速进入洞内进行搜救。在距离洞口800米的3号洞室，他们固定了牵引绳，然后继续向洞内深入。然而府长此时并未意识到事态的严重性，依旧相信海豹突击队一定能将孩子们安全救出。可睡美人洞内的复杂情况远超想象，直到凌晨5点前往搜寻的突击队员不仅无功而返，甚至其中一名队员还受了重伤。原来洞穴中水流湍急，通道弯曲狭窄，水中能见度又极低，而经过几个小时的艰难探索，突击队员勉强才到达距洞口1600米的 T 型路口，之后就再也无力前行。在这种情况下根本无法完成救援，于是第二天泰国政府调动了100多个部门，同时还有大量志愿者前来协助救援。一位来自曼谷的水利工程师找到当地村长，表示洞穴被淹没的原因是雨水不断从山顶的缝隙渗透到洞穴中，只有将雨水引流到山下，才能减缓洞穴被淹没的速度。转眼来到第5天，著名的洞穴潜水专家瑞克和约翰抵达现场，他们不顾舟车劳顿，便立即换上装备，沿着突击队留下的引路绳进入洞穴。直到3小时50分钟后，两人到达了1600米的 T 型路口。正当他们准备继续前进时，洞穴突然发生塌方，水流夹杂着碎石汹涌而出，让他们迷失了前行方向。面对紧急情况，他们只能先行撤退。等回到3号洞室，由于水位上升迅速，一名志愿者被困其中，于是瑞克决定先带他潜水撤离。但由于志愿者缺乏洞穴潜水经验，在黑暗的水下环境中感到恐慌，甚至打掉了瑞克的呼吸器。他试图冲出水面，却撞到了洞穴顶部。情急之下，瑞克凭借丰富经验，迅速为他重新戴上氧气罩，最终成功救出了这名维修工。当他们安全返回地面时，府长得知了，即便是2位经验丰富的洞穴潜水专家，也只到达了 T 型路口。他的脸色变得凝重。紧接着，府长召集会议，重新研究救援计划。瑞克和约翰提出，凭借他们30年的洞穴探险救援经验，他们愿意继续深入搜救。但考虑到救援人员的安全，府长决定先行使用大型抽水机进行排水，待雨停后，洞内水位下降，再进行搜救行动。No one going for now. We wait for the rain to stop. Thank you. 为了阻止雨水继续渗入洞穴，志愿者们采取行动，将山上的雨水引流至山下，但山脚下却是一片农田。到了第8天，府长和水利工程师不得不亲自出面。มดกันกระจะอี้ ใช่ แล้วมันจะช่วยละออนได้ก็เจ้า จริงๆแล้วผมรับประกันอะไรไม่ได้ครับแต่ว่ามันเป็นการเพิ่มโอกาสรอดให้กับเด็กๆ村民们起初对引流雨水的做法有些迟疑，当他们了解到这关系到孩子们的生命安全时，都毫不犹豫地同意了。到了第9天，终于放晴，但那些孩子们能否在黑暗和饥饿中坚持下来？许多人已经不抱希望，孩子们的父母只能跪在僧侣面前祈祷奇迹的发生。终于在第10天，洞内的水位开始下降，瑞克和约翰再次穿上潜水服。经过近4小时的艰难前行，他们再次到达 T 型路口，将牵引绳系好之后，继续向前探索。而后的路程情况更为复杂，空间极其狭小，甚至连通过都很困难。在牵引绳即将用尽之际，他们看到了远处的亮光，终于找到了孩子们。当2人得知13个孩子都还活着，他们不禁感叹，这简直就是一个奇迹。孩子们满怀希望地问：“我们现在可以出去了吗？”约翰急忙解释，他和瑞克只是来探查情况，没有带足够的救援装备。等他们将消息带回去后，会有更多的救援人员前来救他们出去。孩子们看起来精神状态还不错，但毕竟饿了10天，不但脸色苍白，而且都瘦成了皮包骨。约翰给每个孩子都录了视频，并好奇地问他们是如何生存下来的。孩子们指了指教练，并说是他教大家用冥想的方式来减少身体消耗，以此对抗饥饿和恐惧。在安抚和鼓励了孩子们之后，约翰和瑞克开始返回。孩子们照亮手电筒，向他们告别，期待着明天能重见光明。但为了节省电池，他们很快就熄灭了手电筒，周围又陷入了黑暗。2人快速带回了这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营地里的每个人都兴奋地欢呼着，可瑞克和约翰却忧心忡忡，一点也高兴不起来，因为真正的挑战才刚刚开始。他们现在所要面对的难题是怎样才能把孩子带出来。
孩子们所在的位置距洞口2500米，光单程就需要耗费6个多小时。根据他们30年的救援经验，想要从这种环境中将人安全救出，简直难如登天。更不用说他们都是没有接受过专业潜水训练的孩子。恐惧、窒息和其他因素都可能会变成死神的镰刀，救援再次陷入僵局。第二天，海豹突击队派出了4名队员，计划先给孩子们送一些补给。由于缺乏洞穴潜水的经验，4人消耗的氧气量远远超出预期，剩下的氧气只够支撑1个人回归。同时，他们发现洞穴中的氧气含量已经降低到 16%， 如果他们不尽快救出孩子，很有可能会因缺氧而死。很快，突击队员就把洞穴里的情况带出来。由于目前没有更好的对策，他们只能继续往洞穴中运送补给。人世间最大的绝望是有了希望后，却又再次陷入绝望。孩子们虽然都还活着，但只能痛苦地看着他们慢慢走向死亡。无奈之下，约翰想到了一个疯狂的计划。他联系了另一位潜水专家哈里，同时哈里也是一名麻醉师。他提议给孩子们注入麻醉剂，让潜水员像运输包裹一样把孩子们运出去。然而哈里却当场拒绝了这个计划，因为整个潜水过程需要6个多小时，每半小时注射1次麻醉剂，一旦注射过多，可能会导致孩子呼吸停止，注射剂量不足，孩子又可能会突然在水中醒来，到时候因恐惧挣扎将会造成更大的事故。时间来到了第15天，一名海豹突击队员在运输物资时不慎被牵引绳缠住氧气瓶，当他脱下氧气瓶去解开牵引绳时，气嘴被岩石卡住，造成氧气大量泄漏。最终，这名海豹突击队员因缺氧牺牲在了黑暗的洞穴中。这一悲剧对整个救援团队造成了巨大的打击，副长甚至开始考虑最坏的情况。在这样的压力下，哈里最终决定支持约翰的救援计划，并将其上报给副长。他们认为，即使在尝试求生的过程中死亡，也比在原地等待死亡要好。经过反复推敲，这个看似最不靠谱的计划已成为目前唯一的救援方案。救援开始前，组长要求对救援方案务必绝对保密，即便是孩子的父母也不能透露，因为一旦行动失败，救援人员将会受到全世界的谴责。哈里拿出一把注射器，分给了在场的每一个潜水员，每个人在矿泉水瓶上反复地将针头扎入在拔处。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掌握注射时的力度，防止针头出现这样的情况。哈里仔细向每个潜水员讲解了注射麻醉的要点，而今晚开始，他们要将困在洞穴内的13个孩子分3批救出。伴随着民众们的虔诚祈祷，潜水员陆续进入水中。在位于中段的5号洞是最后一次核准行动细节。When the first boy gets through the long dive, I swim to you and report. Because if it's not working, how we need to know before we bring any more out. But if it is working, Then we get on with it. The packages. Or just the delivery guys. right. 在孩子们的期盼中，他们陆续到达了9号洞时，听到是来接他们出去的，每一个孩子都开始欢呼雀跃。可没想到救援行动还没开始，就突发了意外情况。教练挑选了4个体重较轻的孩子，并且让身材矮小的小柴第一个出去。可氧气面罩并不能完全贴合小柴的面部，无奈只能将它换下。另一个男孩换上潜水服，吃下1颗药片，接下来他被五花大绑，双手双脚也绑上了扎带。不明缘由的男孩就这样忐忑地来到哈里身边，哈里柔声细语地抚慰男孩的情绪，随后将针头刺进了他的大腿。麻醉剂很快起了作用，男孩的意识逐渐模糊。待他完全没有知觉后，将氧气面罩严丝合缝地扣在他的脸上，在确定他的呼吸频率依然正常后，再将他的手脚全部固定，随后顺着牵引绳潜入水中。第一次2公里的水下人体运输就此开始。由于神经太过紧绷，哈里忘记等待观察区的瑞克传来信号，就已经给第2个孩子注射了麻醉剂。 Harry, took him to shore. You shit. 可麻醉一旦开始就不能停下，一切只能继续进行。好在不久后，瑞克从水中冒了出来，传来了第1个孩子安然无恙的好消息。 It's working. 然而，首先出发的男孩在离开观察站后，开始有了醒来的迹象。负责的潜水员立马停止前进，准备给他注射下1针麻醉。可由于体力消耗过大，双手的颤抖导致麻醉针沉入水底。好在他费尽力气摸索到了麻醉针，在男孩即将清醒之前成功进行了注射。此时由约翰负责的第2个孩子也成功到达了观察点。在给男孩补完麻醉以后，意外却再次发生了。 No, he's not breathing. 约翰急忙将他翻过来，可男孩的呼吸再次恢复了正常。 Again. 约翰发现，男孩在每次进入水中就会停止呼吸，返回水面后又会恢复正常。在反复实验几次后，男孩的状态才逐渐平稳。 Breathe. 约翰仿佛做了一次垂直过山车，差点就成为了第1个失败的案例。与此同时，第1个孩子历时7个半小时被成功送出洞穴，生命体征一切正常。
时隔16天，在救护人员的护送下，他终于再次沐浴在阳光之下。为了稳定家属的情绪，他被秘密送上了救护车，随后又被送上了直升机，在万人瞩目下被送往医院救治。直到深夜，第一批男孩全部成功救出。身担重任的哈里迟迟不敢上岸，直到医生告诉他4个人全都安然无恙，他那颗悬着的心这才彻底放下。他们不仅开创了救援史上的先例，更多的是创造出了一个奇迹。哈里喜忧参半的心情已经无法用言语来表达。看到直升机不停地在头顶往返飞过，这让人们逐渐感受到了希望的曙光。此时山上的洪水引流一刻都没有停歇，由于流水量过于庞大，水管的数量也开始告急。经验丰富的老人只是问了一句 ท่อบ่พอกันครับ 随后他便起身砍下竹子，从其中间一分为二。 นี่ก็ต่อ 在老人的帮助下，引流工程终于完成。可此时天空又传来了一声低吼，乌云也席卷而来，真正的雨季马上就要来临了。晚上救援组终于找到了适合小柴的面罩，可同时而来的还有那要命的雨水。所有人都夜不能寐，他们不敢想象明天的救援有多么艰难。第18天，倾盆的大雨愈演愈烈，此刻的农田已经变成一片汪洋，救援难度上升到了空前的高度。瑞克表示，如果接下来的行动不能保证自己的生命安全，他将退出此次救援。然而来到洞穴内，水位线已经上升到之前的3倍左右，这意味着他们需要下潜的距离更加遥远，同时还要抵御变化无常的强劲水流，危险系数可想而知。众人明白情况的严重性，全部将目光投向了领头的瑞克，是否继续下洞，决定权就在他的手上。Okay. We can make it. We better move fast. Okay, let's. 这是最后一次也是最危险的一次救援行动，他们今晚必须一鼓作气救出所有的被困人员。到达9号洞室后，经过反复尝试，发现小柴的面罩还是无法很好的贴合，但现在已经不允许重新寻找面罩，一名潜水员只能亲自动手改造。小柴又一次被换下，其他3名男孩相继出发，水下的情况愈发复杂，水流强劲紊乱，能见度变得更加低。一名年轻潜水员克里斯在牵引男孩调转方向时，不小心弄丢了手中的牵引绳。强大的洪流将他冲刷得越来越远，最终迷失了方向。他只能尽力接触洞穴顶，找到合适的着力点，防止他和男孩被洪流冲得更远。好在他摸到了一条电线，顺着电线他来到了4号洞室。幸运的是，男孩的状况一切正常，但麻醉的间隔时间已经被完全打乱。为了保证男孩的生命安全，克里斯只能在原地等待救援。另一边，小柴的面罩终于改装完成，他迫不及待地穿好潜水服，吃下药片，在麻醉注射完成后，他也终于出发了。第2个出发的瑞克在4号洞室发现了驻足的克里斯。他安抚好克里斯的情绪，让他待在原地保护好男孩，等待哈里确认过男孩是否安全后，一切听从哈里的安排。另一边的所有人员相继潜入水中，至此9号洞室的人员全部撤离。不久后，克里斯终于等到了哈里，尽管他的情绪几近崩溃，但他依然守护在男孩身边。经检查，男孩的身体并无大碍，但细心的哈利看出了克里斯的恐惧与愧疚。You want me to maybe take over from here? No. I should do it. It's for you, Ben. Well, I mean, Rick said, I mean, he said to just do what you said, so, well, I reckon you've done the hardest part. Why don't I do the last bit? That way I can say that I was a rescuer too. I really think that that's what's best. Yeah, okay. 他利用语言的艺术化解掉了克里斯内心的愧疚，并且做出了最优的方案。剩下的路程虽然艰辛，但好在最后所有人都有惊无险的成功回来。至此，这场历时18天的极限救援，在包含中国在内的7个国家，接近5000多人的坚持不懈和努力配合下，终于完成了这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13个孩子和1个教练全员安全救出，这样的结果让瑞克等人都开始喜极而泣。这一刻，救援队员们如获新生；这一刻，市长以及政府如释重负；这一刻，家长们死灰复燃。
而哈里却在独自悲伤。刚到泰国时，他就接到了父亲病危住院的通知，但他没有离开，一直在积极救援。现在救援结束，他却接到了父亲离世的消息。或许英雄从来都是默默承受着常人所不能承受的荆棘之路。第19天，救援设施一一拆除，每个志愿者又回归到了自己的国家、自己的家庭，卸下英雄的光环，做回一个默默无闻的普通人。所有的孩子都及时得到了救治，生命指标也全部恢复到正常。只要短暂的休养一段时间，就可以与家人团聚，回归到正常的生活。在这场大自然与时间的较量中，我们见证了生命的脆弱与坚韧，也感受到了团结与勇气的力量。这次洞穴救援不仅仅是创造了奇迹，更是人类不畏牺牲精神的完美诠释。它告诉我们，在绝望中寻找希望，在黑暗中寻找光明，这是人类不屈不挠的本能。这场救援如同一束光，穿透了恐惧与孤独，照亮了我们内心深处的信念。无论面对多么艰巨的挑战，只要我们携手并肩，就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哪怕在最黑暗的时刻，也能找到回家的路。